我最喜欢吃这种，人家说这种叫做功夫菜。阿林赛，哎，我们现在从哪一道开始？是当地的招牌的哟。这刀片烧鸡哦，还有一个习俗订婚嘛。对，订婚店。比如说里面有冬瓜，煎冬瓜，煎冬瓜，当归条嘛哦。对，当归条。还有依然是猪的金枣，金枣，金枣。还有里面猪的什么？里面有一个鸡蛋片一张。哦，这个特别哦，极品。那刚刚讲里面白白那个是什么？知道？那个是猪油。猪油哦，那还有它是猪油嘛，炸猪炸了以后，一块留在里面嘛，猪油跑出来。你看老祖先的智慧多少，多厉害！把香的东西留在里面。那是什么高级的甜点？为什么？没有，很高级。这个不输你们外国的那个，就很甜啊，甜点不输的。哎，集所有香味于一身呀，对不对？哦，好香，好香呢，真是好香，真的香。还有一些吃这个了，这个是稍微冷掉了哦。哪一个？但再不吃就垮掉了。还有这高渣，高渣，先夹一块，我再夹。高渣，高渣，来来来，高渣，哎，好麻鸡的感觉哦。哎呦喂，口味就是麻鸡。哎呦哎呦，这是麻鸡哦。是是是。哎呦哎呦，不是，哦，因为太冷了才会夹。好，知道原因。啊，有牛糖哦。看到这个想到古早味。对，就是古早味。高渣皮，高渣皮，用高渣皮。这个高渣是这样子，以前是。隔壁大家请客，对，但是当时你是王母老六出来帮忙，对，老六你看没有？帮忙以后呢，那办酒席那天有猪肉、鸭肉、鸡肉，甚至有别的肉下去拿起来的那个高汤，就移到另外一个锅，对，锅里面我们加了面粉，对，里面加太白粉，沙虾，还有里脊肉，还有鸡胸肉，把它拌炒用。刀边哇，就是拿成泥状，但是你看到你看吃到吃不到那个，那就把它成泥状，再移到一个锅子里面，把它倒进去，慢慢拍打1小时15分钟。一个小时10分钟，对对对。哎，刚刚吃的两道菜是我平常我讲很少吃得到的，这叫干花，干花，早期猪肝是很红，是高档货。算是奢侈品，现在猪肝呢，有人不吃。我们会吃肝，也会吃鸡心，是，其他的就还好。我们大厨小炒比较少，真的不吃哦。我们家那边的主肝是早餐，啊，所以我们一般自己在家，我买羊脊也给更多，但是有些米这些给更起来肉，它有一个香气的那个味道，你是加了什么东西？海洋，知道吗？海洋，干虾仁。哦，依然虾米啊，虾米，依然这是什么？葱啊，三星葱，葱跟虾米炒拌炒，难怪我们自己就没有这种味道啊。我们没有加，我们自己平常在家那跟给公里买，刚没有加，那你吃起来都不就一样，就不一样。嗯，哇，好吃。这三宝已经加了，这个是贵公司特别点，它是点菊花虾。很久没有做鸡什么虾？菊花，啊，这个是老菜，老菜。它里面的馅料以前是有炒虾，慢慢把它剁成泥，然后糊上去，再加一个虾尾巴，对，就成这个。里面的这个呢，是那个吐司。哦，吐司哦，那它一片一片瓜子吗？那是瓜子，瓜子哦，早期瓜子料理啊，慢慢咬，现在是有做扁的，来，哦，做扁的啊，扁寸的对了，哇。这一定要好好吃一下，哎，这没吃过，哎，这我完全没吃过，哎，说真的，这个真的要完全靠手工，你虾打成泥弄上去，吐司烤好弄上去，然后还有这个虾，这个虾有动瓜子，它是把上面把它用刀把它切掉，不要弄掉了，吃一口，哇，这个一边我们外国人哎，啊，知道，脆脆的，而且那个下面那个面包，哇，哦，说好了，它是有面包，瓜子。跟虾配起来这个味道原来这么搭，对啊，这道菜下次一定要再来吃。哎，高渣米，对，加起来就是这么高级。要稍微预约的，菊花虾，稍微预约菊花虾，哦，菊花大虾，这汤很对，里面是芋泥，哇，芋泥啊，哇，这颜色很缤纷漂亮，好像幅画一样，你试着把这个花打开。我换你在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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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在
干净。台湾呢、啊，其实在美食的保留上，台湾是保留很多很多好吃的东西。真的，我跟你讲、哦，蚂蚁来了，蚂蚁来了，它是蚂蚁，吃到它的，它是蚂蚁，它吃到甜点了，吃到甜点不行，它吃到甜了。它曾经有一次哈、嗯，我们那次是喝什么？西米露，西米露，你有去跟他讲西米露一样讲过用啊？嘿，西米露加短袜，背哦。我们大家已经吃饱了，他们只剩甜点。好吃吗？好吃吗？他全部一个人。但是这个的层次，这个高多了。一层次一挂煮，这个的层次很高，好吃。上菜有程序啊，嗯，第一道菜上到第六道菜的时候，吃的甜的大家兴奋了。对啊，喝酒就稍微等一下，对，再继续上。说第七道到第十二道菜，早期是36道菜。所以如果说早期是36道菜，那我们现在吃的喜酒你都出到第八道都结束了是什么意思？真的，因为真的好久了，胃比较小了啦。鸿哥，喂，我跟你讲，你先喝一口。为什么？你是光看颜色就知道？不是，因为这个麻油鸡我本身算是我自豪，我麻油鸡很会做的。有吗？有。但是这一道麻油鸡，来看一下，哇，天堂不一样。你先喝一口，然后在后面。你们俩先试一下。这一道菜一上来就醒来了，好浓郁的汤头，对不对？对，但是酒味不，它的做法实在是，哇，这个就是一个高级的，你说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它就高级。再喝一口，再喝一口哈，哇，全身马上就热起来，好奇怪，麻油鸡很奇怪呀，你一喝下去，微信公要修改，哦，呀，哦，是那个汤底，它会分两层，这跟我做的完全不一样，对，完全不同的东西。注意点一下，它为什么真的是整体可以分两层的感觉？我加进来，哦，你们加起来什么？哎，这来韩高丽，加什么？我要加这几年的这个是什么酒？这个是六零上酒。哦，我要，嗯，谢谢。这可以冲，可以冲，跟姜母一样。哦，对，甜的，不一样，哦，甜的，那也是宜兰的现酒。宜兰县才有，I'm ready to die now。哦，它的肉也很。宜兰县才有的酒，对，嗯，它是红曲线做，哇，很看，好像很好，哇，天哪，这当然大花虾有的龟哦，哇，好棒好棒，哎，今天不小心就走到了一个中坡的地方来，来，真的，这样健康。哦，还有哦，要不然你上去是做灯，你以为烟灰缸哦？来，麻烦举到这边，谢谢。这个叫冬瓜盅。冬瓜盅，冬瓜盅，这就是一道会让人肃然起敬的冬瓜盅。这个哦，应该也算是道地菜。道地菜，但是听说它下面的那些材料有没有？嗯，它会更入味。这冬瓜如果让你连冬瓜吃更好吃啊，因为你拍摄。嗯，哎，好好吃哦。白骨烧你还对点不要？有白骨烧，白骨烧，不对料。白骨烧对，什么东西啊？哇！还有那个栗子、糖糖，这个东西哦，照理讲，你炖蛤蟆、炖鸭肉下去炖也 OK 的。刚刚豆哥讲，他回去要跟他老婆说，对，炒面给他吃。其实我刚在里面我偷学了一个，就是这一道，我真的完全学起来。那你学好要请我们吃哦，我绝对请你们吃。我看差不多了，对，他们会煮哎，真的吗？还有这个菜蛮好吃的，在阿林哥前面。对，我炒面还差一点炒出贾斯汀，差一点炒出贾斯汀。哎，三谢谢谢谢，感激不尽，感激不尽，跟你讨教了一些东西。大明星，谢谢，慢了，谢谢各位。现在是什么？嘉义市的中正路。对，你要带我们去哪里？因为我要带你们去一个我之前来嘉义的时候拜拜一定会去吃的一个在地的好料理，就是一个砂锅鱼头。真的吗？砂锅非常非常的有名哇！不然我会觉得我今天好像没有来到嘉义，路途这么辛苦。其实没关系，真的没有关系，时间也不早了。其实我们不一定要吃晚餐，反正我们快速的去给他骗吃骗喝一下，而不是骗吃骗喝，就是来拜访一下。拜访一下，小心不要撞到车。来来来，这你够熟吧？应该不用打开。对，开玩笑，我跟你讲。排队耶，这个应该是要抽号码来的，对啊。老板通常都坐在一个，坐在一个那个240号哎，离外面那边切咖米的地方，我觉得那是卖切咖米吧，跟砂锅鱼头有关系吗？因为他很多小吃哦，他很多小吃哦 ，OK。是戴眼镜啊，对对对，啊，这老板好像是他，我不知道他认不认识我，哦，还记不记得？就是聪明的女儿，嘿，哎，是老板吗？老板你好，你好，你好，好久不见，很久不见，哎，真的认识，真的认识。我想说，我上次来的时候，你们装潢不是这样。
是，那对，就是大概应该是这一阵子才重新装潢。对，老顾客才知道我们有重新装潢。所以他说要带我们来吃嘉义必吃的一道料理，就是你们的砂锅鱼头。是。那我们觉得说其实也不用太麻烦，因为天色也不早了。是。对，但是看到在门口排队这么多人，真的很夸张哎。是，每天都这样，每天都这样，每天都这样，多年的服务。哎呀，没有没有，而且你的店面不是只有一间哎，这样这样有几间？这目前有一个总店的管区，然后再加上两个用餐区，总共有三个地方在轮流代位这样子。哇。那这边是你中央厨房啊？这里面就是厨房，在做事的。我们不去打扰，不要去打扰，让你们有一个舒服的空间，然后我们要好好聊天，坐下来，可以啊，可以吃边讲。好啊，好啊。我们有抽号码牌了，我们这有抽号码牌，再亮出来给大家看，亮出来给大家看。不要说我每次来找老板就没事了。号码牌要200多号，269号，有没有搞错？对啊，抽完号码牌去逛街逛完再回来。哦。大概7点抽，逛到12点再回来。没有那么久，没有那么久，太开心哦！这就是砂锅，砂锅鱼头，每一锅都是100人份。哦，所以说我们每一次的烹煮都是要熬煮12个小时的高汤放进去，然后放大骨高汤、豆腐，然后全部的材料。那每天的鱼头是现炸的。这个是什么鱼？大头鲢，还有鲑鱼头。哎，你不只卖砂锅鱼头，你还有很多的特色菜。对，还有冬菜香仁蛋汤。哇，你这个整个都重新装潢过，外幕哦。来闻一下，闻一下。真的哎，真的哦，外幕哎 ，POP 哎，哇，那这个门我先带走了。所以这个是第二用餐区，对。然后我们再到第三用餐区，我们叫第三用餐区的，不得了了，厉害。这个管区很特别哦，它是巴洛克式的建筑，是。那以前的时候是老邻居呢，他前屋主他是日本人太太，要嫁给我们嘉义的。嘉义高工的老师，对，然后这是他们的周厨，所以你后来，然后后来他们离开，他们退休了，就把这个房子，你的外观没有变，只是把它重新稍微粉刷过。因为其实我们中正路老街叫做二通，嘉义的二通又叫做本岛人街，在日治时期是非常活跃的，在商业活动上，所以这边的房子呢都非常的完整，保存都非常好。每一栋都是非常有味道的老房子。那小老板，通常我们站多久才能吃到一顿饭？差不多你十几分钟也差不多快到了。十几分钟，等一下就放下。等一下，这是我们有抽号码牌要等待嘛，对不对？我们就用等待的过程来决定谁可以吃到佳慧他们家这么幸福的一个家庭的餐桌料理。哦，那会有几个人吃不到？有一个人吃不到。转五圈了，来哦，五圈。转吧转吧，嘉义人计时开始。好。1、2、3。哇，转很快。好，去夹。哎呦，有点晃哦，有点晃哦。重点是嘉义人。看一下。好，一个。哎，对吧？真的这么晕哦？不是。其实他转的很快，对不对？哦，那时间又缩短了，对。3颗。哦，对。一人不好夹。4颗。最后一颗。我用蛀牙。5颗。好啊。33秒。哎，我们是从阿里山上面，然后直接拉下来这边，所以我们都还有一点晕车。已经在晕了。先热身一下。不用了，这也没什么好热的。转吧，嘉义人计时开始。1、2、3、4、5，还好你有讲5圈，不然10圈。哎呀，这么晕吗？谁要10圈啊？只要10圈。哇，不好夹哦。哎呦。现在不是晕的问题，现在是夹不起来的问题。3。好夹哦，沿着那个缝，哎呦，是这个对了，快点，哇，哇，4、2、1，来啊，转吧转吧，嘉义人计时开始，快，怎么那么快？不要推，太快了，好，哦，等一下，你可能掉趴了，我筷子拿不起来。哎呦，你去好，那加油，这样不算了，不算，不
就你跟威廉，挑战快点。我是希望。你夹夹筷子，我会用筷子啊。不要这么说，你一说我就夹不起来了。你看，可以，来倒数，加油，过，加油，可以啊，加油，加，来了，哎，好，多少？哎，五颗，对，40秒，哦，零点，没有吗？四十秒多少？40秒是16。64，我输你了，差不多啊。对，没关系，一秒不到哎。所以怎么样？处罚的是我不能吃。恭喜，就是你们都能吃到我们这么有名的沙律头。哦，哎，李仁哥拿着棒子哎，产品你点好了。李仁哥，请吃，请吃。冬菜虾仁蛋，这就是冬菜虾仁蛋。这一道我就没有吃过。哦，不要放这个，就是主角砂锅鱼头。但你哦，好重哦。砂锅鱼头你不行了，其实是 OK 了，不行。它沙子不能吃，就是完全不能吃，就是不能吃。是真的，真的不能吃。我们上次哦，那你不好意思，请自己做一些。没有，最折磨的就是要坐这。哦，还有小菜啊。哦，小菜，小菜。还有吗？还有吗？我来帮两位服务，我来帮两位服务。谢谢。不是，我真的要帮李仁哥讲一下话，他那么辛苦，不然我们给他吃酱油膏，好歹加点辣椒。这个太正门，我们先介绍这个汤啊，这个什么冬菜，这个冬菜虾仁蛋汤，最早开始冬菜虾仁蛋开始卖，爷爷蛋就是这样子弄的嘛，对，就这样子弄。哦，那今天是特别做大碗的，大碗大碗，是，这个蛋是不是可以说是台式水波蛋？哎，可以这么说，对，它算是鸭蛋，它是鸭蛋，它是鸭蛋，它不是鸡蛋。哦，它那个虾仁有些裹粉，但它保持了原本那个虾子的弹性，是，就是蛮甜口的，汤又非常浓郁，浓郁哦，它看起来蛮清的哦，对，嗯，不知道是因为它的高丽菜说腌制还是什么的，是，所以让它那个香气，香气好厉害哦，对，它这一道有点算是我们爷爷那个时代算是蛮营养的一道汤，因为它有虾子，有蛋。对啊，还有高汤，而且在早期要喝这样一道料理，嗯，这个蛋可以配一下我们的火鸡肉饭，哦，哇，你要聪明哦，不要让你吃太多，这哇，对，然后再加一点点酱油哈，放进去那个蛋。加一点，那个蒜蓉酱吗？对，蒜蓉酱，因为我们在地人早餐到宵夜都可以这么吃。哇，两周会最后加一点加肉，加一点加肉还加一点，这还得鬼塞，你知道吗？哇，这一口一定不是。其实我看这一锅砂锅鱼头，其实对，嗯，我就想吃豆皮，我要喜欢豆皮，豆皮可以，那汤头一定很好啊。不能这样子，旁边加蛇尾要不要？我没事搞个鱼舌吻，没有味道，没有舌头，鱼没有啊，我怎么加舌吻？你看，亲吻一下，这个打开，拿这个鱼下巴这边都可以吃哦。然后这边还有这个鱼喉，因为很多很多的小朋友或者是很多人，我不知道肉在哪里，对，在边讲，我们我讲好啊，在边讲，阿哥跟咖喱安那讲，对，好 Q 哦，哦，什么好 Q？ 砂锅鱼，那是砂锅鱼头的那个鱼头的胶质啊，对，因为它的炸完好酥，然后泡完这个。泡完这个都可以吃，就鱼肉嘛，很 Q， 真的，真的很 Q。对，我感受不到，太可惜，对对对，感受不到。你可以跟他亲吻一下，你就不要，不要，这个都可以啃，可以。真的很赞。好，这是我人生第二次吃砂锅鱼，真的。可是因为我第一次吃完很喜欢，可我不知道去哪里买。嗯，就是不是我不是一个你会看见砂锅鱼头的店，就是对啊。这种砂锅鱼头哪里比较多？中台北台湾应该是桃园。是桃园很多，石门水库那边好像很多，就是那嘉义就是我们林聪明，是林大哥最有名了。那我可以喝啤酒吧？可以吗？不能吃败了啤酒总可以啊。这边有三个开瓶器要送给哦，谢谢，好可爱，对啊，全麦啤酒，麦哦，对，那个浓，这个麦的味道好浓，好香浓哦。
黑，它有是黑麦吗？还是全麦？是全麦。它也是好喝啊！来来来，我们再你不喝？哎，不喝吧？还是你采管？还是你采管？你采管。来来来，我们在这杯酒当中，谢谢我们的这个佳慧老板跟我们的威廉，谢谢威廉，谢谢两位，谢谢，好，来来来，谢谢大家，谢谢李仁哥，好，来嘉义要吃砂锅鱼头，谢谢各位观众。宜兰南洋特有泉是什么？南洋说的白黄，它是碳酸氢钠。碳酸氢钠，你知道碳酸氢钠也有冷泉啊，就是泡，好像泡在汽水里面一样。哦、所以他们说这叫美人汤，泡了可以美白的。哎呦，哇哦，哦，哦你看你们在这边看，很好，看他们很秀的样子啊。哇，这是一些哪一页的？到你。哇，哇塞！38、38，好，你写错了，怎么看来是你？这样的话到底发生？
要跟我一起洗浴室。对啊，我们一起洗。很好啊，还要玩吗？对吧？还要玩。再找一个帮手啊，当然。OK。终极密码再来。好。三到一百，对吧？对。好，五十。三到五十。那到时候不讲话。三到五十。二十。二十五到五十。三十二。三十二到五，我的天哪！周周，不是他又来了，他又开始，他开始。四十。32到40 ，OK。你快中了。28。38到40。在饭店里面的清洁时间就是说，在时间到了打烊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在五楼的水区的部分要把水垢清得干净。哦，水垢清。对，另外我们这里还有更衣室，还有一些那个淋浴巾跟厕所的部分也是要需要清理的。OK。所以准备好了吗？好了，很好。好，那我们就先清洁里面的浴室先。好，走，走。拜拜。You。好，我们水又里面了。哎。我真的觉得我是被惩罚的，我所以被惩罚就是不做家事，来到这里狂做家事。所以有时候要看一下，确认一下。从这边呢。
就这里面吗？是的，没错。好，好大一桶，每天都很多人会用到很多毛巾哈。泡温泉的，泡温泉。哎，等一下！不要给我！哇，好滑哦！我哥，你好烦呢。这是天然的，这是什么？会很滑哦。哎，不要啦！感觉，我好怪哦。哎，不是他这个哇！哎，我不行啦！来来来，哥。哦。哎，这个脚，哎，给我鞋子好不好？哎，其实很爽哎。下去不叫泡温泉是吗？那我直接抓他嘛。不要闹了！你进来啦！哎，我都进来了，好恶哦。中间，中间比较深，中间比较好你弄到我眼睛了啊！我来都克你，不好意思，我要对你不礼貌。对他，你们管他。哦，哎，你，哦，哎，你 so cute。我们穿下不了了，我们卡住了啦。你弄一下温泉呐。Oh my god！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温泉就是要这样子用，才会有去角质的功能。灌到鼻子里了啦！请问一下，这里是什么？这里是我们的中仑温泉。那这个温泉池呢，是早在民国60年的时候，那时候中油来做探勘，一开始以为这里有油气，想说会不会有石油。结果呢？对，结果一开始的时候发现这不是石油，但是这个洞呢就自然形成在这边。然后过了一阵子之后，就慢慢的涌出了像这样子的温泉。它这是天然的矿物质。天然的，是完全的。你们平常会拿来敷脸吗？我们平常就像刚刚这样子敷脸。高级哦。最怕就是哈，当我们没有玩的时候，他已经开始玩起来了。你不要敷脸一下哦。好，安妮，你怎么变这样？他带你好享受哦。天然的碳酸氢钠的温泉水。碳酸氢钠。对，在我们中仑这一边呢，它就是这泥浆的泉。对，就是泥浆的泉。它咸咸的。对，它非常。你干嘛拿起来吃啊？我不想洗脸。吃土干什么？我没钱啦。你很吃土，跟你讲，你这里好好哎，没戏啊！你这么看，你最好给我拿手机收起来，你要不要敷脸？敷过啦，你要干嘛啦？那个不是讲好就休息了吗？我们来玩那个玩什么？气球争霸赛，待会我们两 PK， 然后手上绑两颗，就是身上绑两颗气球，最后赢的冠军就是可以免费去泡汤浴。黑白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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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他们现在身上都是黑跟白啊，还需要车吗？黑白车，黑白车，看我，等一下，黑白车。两个好，大他不知道黑白线啦，那刚好已经一样啦，我们两个一样，我们两个好 ，OK， 我们两个一样，好。预备 ，Action！ 你们上脚配哦，等一下我的脚卡住了，你们不要说什么脚配舞蹈好不好？是恐龙哦！啊！好，1-1哦。1-1。哇！嘉宾获胜。本节目最有看头的画面即将要开始。哎，真的！为了收视率，你们两个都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吧？我跟你已经比赛了2年，我每次都输哎。我看到他我就怕了，真的。这个眼神，哦，这个眼神。我讲俄罗斯女生，你还是不要惹。预备，预备。输给一个女生，哎，张博士，张博士那么烂啊，那跟俄罗斯女生不一样，烂。
靠下坡，他先把人家扑倒的。哎，你怎么可以这样扑啊？我哎，你看，我以为哎，五个。好啦，没事。真的耶，你看。哎，等一下，早知道可以这样扑的话，我刚刚就选这一对了。为什么？又可以扑他。不要扑你。他为什么不扑？哎呦，你为什么没有扑我？好，贾斯汀跟安妮就位了吗？好，安妮。哦，要继续 PK 哦。我好紧张。要 PK， 要 PK。你可以打，但不要打脸。我不会打，不会打你啊！你真的不要。如果要打脸，不要打嘴巴，我靠嘴吃饭。来，预备，来，预备 ，Action！ 不是，是开始啊，你 Action 怎么？这个有点偏低了，等一下，要要要！身体好正，太烂了，可以吗？我那边有血泊，你刚刚有只鳄鱼在追我哎，你刚刚真的很像一只鸡哎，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要要要要！恐龙就是鸡，你看那个 Discovery Channel， 就刚刚那个动物。我跟你比，对啊，要比什么？就一样啊。你说你要把最后一名跟你比，他自己要求的哦。来，嗯。我很久没有被人家这样要求了，像个拆礼物的方式吧。啊！就位了吗？可以了。你是蝴蝶哦。你太快了啦！这个是叫自破自己的球。他什么时候不做到的？也太快了啦！自破了，他什么时候都在你把他抱起来的那个瞬间，自破了。我只能说一句，真的。好，二楼是女生，你千万不要惹。好，我们恭喜安妮获胜，获得温泉套房。恭喜他！谢谢大家。那我先说，就是谢谢。我以为得金钟奖，你是觉得得金钟奖对不对？也谢谢，就是你们大家输啊，输给我。是，我们输给你是合理的。我会再努力，然后我就会不断的。我会不断的努力，我就是一直会不放弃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好的，谢谢大家，爱你们。我们这边就是要这样子的捞泥浆，然后等一下把他们都塞满之后，塞到这几间客房去。你们这样平常都会帮客人捞泥？对，我们平常都会帮客人捞泥浆。哇，那他泥浆你们在泡的时候，那你怎么把它清掉啊？因为泥浆是在旁边，所以客人可能就像你们刚刚这样敷完脸以后洗掉，然后在汤池里面洗掉。好奇特的服务。对，很棒哎！就打电话过去柜台，说我需要泥浆，慢慢给我泥浆，马上到。那你们会帮人家涂吗？我们没有这样子的服务，没有，可能可以。好，来走。可是不是你推？对，我推，我推，来，什么意思？哦，走快一点，在哪边？在哪边？你走快一点。过来吗？哦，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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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的脚，我的脚！哦，哎，哇，好舒服。Are you OK？ 小声一点哦。好，是是是，安妮。哦，安妮，我跟你讲，我们现在是要来帮你补补的。是这样这样子补吗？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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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是用这个勺子，然后到那边给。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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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冷静冷静冷静。OK， 你们这里有几间房间？我们这里总共有八间。有八间。OK， 我先负责这一间，你们赶快去外面再去补别间。去去去。为什么？是。啊？没有为什么啊？你自己。不要，一个人在这里。啊，可以，我可以，我可以。他很好处理，很好处理。我你 hold 得住吗？我 hold 得住，好 hold 得住。等一下你再问。这间先补完。好，我来。好了好了。
好，你们可以走，可以，我们两个这样就够了，我们两个这样就够了，够了吗？什么两个？你确定？走吗？去，走吗？走吗？要放哪里？这边。好冰哦！我觉得这个好不顺哦。这个吗？就把它放在这里，就放在这边，然后让客人自己使用。哦，因为有客人看不懂，就拿起来。然后这个人已经是你。我们进来的时候都会教客人，然后怎么去做使用。要多少？就是这样把它补到八分满的地方，这样比较好使用。好，那我们这间就搞定，我们再往隔壁去吧。好。我要上，这给你，来，这个是好，因为它真的很沉，走，下去，小心哦。好。看，真他妈的有点过分。快点，你自己输了。你以为我们是在拍狗蛋大兵是不是？哎，我很少这样。按摩一下，按摩一下。我们只负责服务，我们没有在按摩的，没有这种服务啦，没有这种服务啦。谁说的？好了吗？你还有另外一只脚。你帮我按摩一下。可以啊，你说的啊，你确定？他完全不动哎。我刚才要什么画面？没有，绝对不是你们想的那样。你来，你来，我们可以吗？可以啊，进来，你进来，你知道安妮刚对我做了什么事吗？做什么？来，帮我涂按摩一下，快点，我把这个洗掉了。对，帮你帮他涂。有没有？你觉得很爽吗？你被这样要求，你觉得很爽吗？一点也没有，好不好？太好了，真的。OK， 我们今天吃的就是所谓的家常菜。谢谢你们哦，真的。我刚好从美国回来，然后美国天气比较干，然后我觉得哦，我真的很希望要来台湾保养一下。对，我今天一整天在保养。来个高级 SPA。对啊。高级 SPA。你没有发现吗？我们今天三个男生是非常 gentle 的让给你。也不是三个，两个很 gentle， 然后一个比较不 gentle。你看 Justin， 你真的实在是。没有啦 ，Justin 哪有 Justin？ 我那么温柔的人。对对。吃饭吧，吃鸡蛋，这个叫做菜脯蛋。谢谢。对，它非常的下饭。非常的下饭，非常的下饭，搭配白饭吃非常好吃，然后可以吃两碗以上。你没吃过吗？いただきます。下饭啦。那个蛋再搭配的那个米香的，真的太完美哦！哦，我的天啊！我真的觉得你们两个从日本回来的，真的就是一起的。嗯？为什么？哇，完美哦！他就不是要这样。You have a problem, Stan? 哦，哎，你们像巴西、美国、俄罗斯，你们来台湾，你们最喜欢台湾的哪一道菜？卤肉饭。你呢？臭豆腐。东坡肉，也是一样，对不对？就是卤的，就是对，会有那个猪肉的肥肥的那个汁。哦 ，super。但是我最喜欢的是牛肉面。牛肉面也不错，也不错啊，对啊。如果大家都喜欢这样的口味，你们必须要试一个东西。This one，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东西啊？苦茶油鸡。苦茶油鸡。苦茶不是喝的那个吗？我喝一口，苦茶很香。
啊，我是不是苦茶油跟苦茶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吗？这三个出来是肌肉的样子哎，它是肌肉，你以为？哦，是哦。哦，它是用苦茶油下去炒这个鸡肉。它是用苦茶油下去炒鸡肉，不是叫你直接吃苦茶。你们说这个是个植物，我以为这个是就是它是植物，这是植物。Come on， 它不是植物，它是鸡。OK， 它是肉，它是鸡，然后它是用苦茶油下去炒。啊，好好好。东方的橄榄油就是苦茶油。东方橄榄油，非常好，因为。苦茶可以非常耐高温，嗯，所以我们拿下去炒啊，什么是非常好的。那我最期待吃什么呢？我最期待，应该好了。我最期待吃这个，我很喜欢肥肉。你那么在俄罗斯也吃肥肉 ？Oh my god！ 你要跳舞了是不是？我要哭，没有味道。嗯，这是山猪肉。山猪肉。山猪肉。嗯，所以它也是有腌制过。嗯。嗯，而且配这个洋葱，哎对，然后我们还可以吃哪一个？豆腐。你在叫我的儿子是不是？豆腐。这个。这个是鸡蛋做的，对不对？是鸡蛋豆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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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雷利夫斯。嗯，听说这是你们的拿手，对不对？对，就是我们这边苦茶油鸡之外，这个就是剥皮辣椒鸡汤。哦，我跟你讲，花莲来的朋友。剥皮辣椒鸡对我来说，我是很挑的哦。来，那你先来。哇 ，it's so sweet。这个会辣吗？你有吃到吗？你试试看。你可以吃辣吗？我可以啊。你本身就很辣了，还要吃辣吗？吃辣才要吃辣。Yeah。哎，但是好好喝哦。真的。它有一个好像你加了胡椒加很多，但其实没有，还是辣椒。嗯嗯。而且这个鸡肉呢，都要先拌炒过。然后才下去煮汤。嗯 ，Alright，Good。我们今天真的还蛮感谢的，来帮你们，来帮你们这样子，我们其实就是一个打工换宿。而且今天我也不懂为什么打工换宿换着，连吃的都换到。你们对我们真的太好，非常非常非常的好，真的很感谢能够走进这里。不容易的，不容易，非常的对啊。中仑温泉。快加入，快加入！请问今晚助学家 YouTube 会员一起支持我们哦！真人打工旅游实境节目，跟着我们一起远离都市，探访最美丽的台湾风景。赶快订阅！请问今晚助学家频道，记得开启小铃铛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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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